鸟会那个讲。对，它这两只体型其实跟阿布已经快差不多一样大。这两只比去年的可爱。没大。比去年的可爱。去年的可爱。对对对。今年礼拜三来，它那个大只的会叼那个八哥的，吃八哥吃一吃，从这边叼过去给那个小宝。对。然后阿布教大宝飞嘛，飞完以后呢，大宝这边也飞过去，一直要找小宝，叫他一起来飞，看得出来。上次看到阿爸母公就是在飞，然后大宝会出来飞，但是小宝不在跟。对。就觉得他蛮大宝蛮照顾小宝。左边这只不见了，左边这只，哦，抬头了，躺在那里啊，他在看什么？